那现在我们要做的是来放背景音效这件事情，我们来试听看看背景音效。把它点了之后，你的 Source 这一个视窗就会看到这一个音轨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要背景音乐。那现在我把它定位到这里，刚开头的时候，然后有一个 Mark In。好，然后再来看一下这部片有31秒29格，所以我也把它设3129。好，然后我就设一个 Mark Out， 然后把音轨只拿音乐、只拿音效放到我们的影片上面来，就会刚刚好。好，现在我要再加一个别的音效，开始就长这个样子。好，我们听听看，就是一个打大鼓的声音，好，好像很震撼的出场这样子。好，但是这个音效后面尾音拖得很长，我不需要，所以我就只截我需要的部分，也是一样，是 Mark In、Mark Out， 然后只抓音轨，丢进来这一个影片片段刚出现的地方。如果它没有自动对齐 ，Shift 按住，它就会去自动对齐。好，再抓一个，对第二个。再抓一个，对第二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是什么样的效果。刚听很大声。好，那现在我觉得好像应该要让它更靠近眼睛开起来的时候。这个也是更靠近眼睛睁开的时候。好，所以我这个也拖去对齐一下。好。